欢迎。在本视频中，我将带您了解 Zeep 应用中的 Aura 功能，该功能已与您的 Helia 戒指集成。在 Aura 标签页中，您会发现许多不同的功能可以帮助您放松或入睡。在顶部栏，我们可以找到像回顾这样的功能，它会根据您最近至少3天的睡眠情况，告诉我们关于睡眠质量的总体统计数据。在评估中，您会根据过去7天佩戴戒指的使用情况，看到关于您的睡眠健康的信息。在睡眠音乐中，在自然声音中，您会找到一些旨在帮助您入睡的声音。例如，在睡眠音乐中，您会发现由 AI 创作的旋律，这些旋律您还可以实时调整。只需展开这个菜单，选择你想在这里听到的声音。在本次聆听过程中，或者您也可以快速选择其中一个。在音乐控制中，您还可以调节音乐、自然声音、背景音和心跳声的音量。在自然声音中，您基本上可以获得相同的体验，只不过这里没有音乐，只有环境音。您同样可以选择想要听到的声音。此外，这一部分还包含了 AI 助手。你可以告诉他们你想听什么，他们会为你提供不同的选项。基本上就是为你打造最完美的声音。在这里，我们还可以通过点击屏幕右上角的齿轮图标进入设置。只需点击屏幕右上角的齿轮图标即可进入设置。在设置中，我们可以查看实时放松指数。这个指数在你戴上戒指后会激活，基本上指数越高，说明你越放松。在播放时间设置中，你可以选择音乐播放的时长。这个菜单还包含一个智能停止功能，当你入睡后，它会自动关闭音乐。或者你也可以让音乐整晚播放，或者只播放半小时。现在习惯养成器中，你可以安排你的睡眠和放松时段，只需选择2个选项中的一个，然后选择你日常的日期和时间即可，然后点击保存。习惯养成器就会提醒你该睡觉了，或者你现在有一个预定的放松时段。现在我们在这里，我们还可以通过这个开关来启用或关闭睡眠建议通知。你还可以选择你喜欢或不喜欢的声音，这样它们在环境音或音乐中出现的频率就会相应增加或减少。比如说，如果你选择了你喜欢的音乐，系统它会在播放音乐时更频繁地出现，而你不喜欢的声音则会在今后的旋律中被避免。在帮助菜单中，你也可以查看帮助信息。现在让我们回到 Zeep Aura 的主界面，这里有你的连续睡眠记录，还有每周和每月的回顾，以及我们在顶部栏看到的睡眠健康评估。个性化音乐也是我们之前见过的功能。在这里，我们还有呼吸练习，包括合适呼吸法4到7到8、技巧呼吸、循环呼吸和叹息呼吸，是呼吸练习还是协调呼吸。在下方，我们还有不同的自然声音，不过这些我们在菜单顶部已经见过了。这里还有用于冥想的旋律，就在屏幕的最底端位置，我们为您安置了一个智能 AI 助手，
您可以随时通过最常规的文字聊天方式来与它进行实时的互动对话。你完全可以尝试向他们提出各种各样的问题，比如咨询一些关于日常睡眠质量的问题。那么，我想请教一下，对于一个成年人来说，每天仅仅睡6个小时真的已经足够了吗？他们会为你提供他们的答案，这个答案是基于他们所掌握的一些科学知识。基本上就是这样，这就是菜单的全部内容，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没有更多内容了。关于这个菜单，我也没有其他可以告诉你的了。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先进且实用的工具，配合你的戒指使用，绝对能帮助你更好的入睡和放松。好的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，非常感谢你观看本视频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考虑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给我们点个赞，并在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